这做什么呢？放放席。哎，我能过去看看吗？可以。好嘞。这为什么要用个大棒子呀？因为棒子敲出来的鸡肉匀进。哦，就块均匀是吧？对。对，好嘞。那我一会儿在旁边给您打个下手。欢迎欢迎。太好了。在四川呢啊，这个棒棒鸡那可是十大名菜之一。这么有名的菜，我觉得啊，要想学到真本事，必须给自己上手。那咱今儿一定要好好学学。我需要给您干什么活？拍点姜葱。好，我们炼油了。所谓炼油呢，就是烧油，然后把这些调料给它融合进去。来一把生姜，放下去。下葱了。葱香味就出来，把油倒在一个盆里，来吧。要搁什么了？您说。芝麻，一勺的芝麻搁进来。辣椒面。这个辣椒就是二荆条，这个是二荆条，朝天椒。朝天椒，二荆条长一点的，这个是朝天椒。那为什么叫朝天椒啊？它长是这个底部朝天的哦，辣椒长一般辣椒，这些辣椒是朝下面的哦，也就是说大部分辣椒它们在生长的过程中都是垂头耷脑的，而这个朝天椒打生出来就气宇轩扬朝天长的，所以叫朝天椒。对对对，这个辣椒面呢是二荆条的这个大辣椒碎，一勺朝天椒了，两勺，对，搅它一下，搅了一下。好嘞，杜叔，咱下一步做什么？斩鸡。斩鸡啊，我跟您说，刚才跟杜叔斩鸡还有一位师傅，这给两个人配合，我们那个把杜叔的助手给打发走了，从今天开始我就可以跟杜叔搭档，那我跟您来吧。可以。我就是干这个的，成吧？行。好，那我想问一下，这古代的时候为什么要用这种方法流传下来，就要用边斩边敲呢？当时啊，这个汉阳棒棒鸡啊是在街上沿街叫卖的，一小个一小个的卖的。哦，为了使它鸡肉大小均匀，我们就发明了这个用棒子敲，慢慢敲鸡走。明白了。为了公平起见，你买的鸡和我买的鸡呢，块是一样大的，对吧？对对对。好，太棒。就是这个意思。现在杜叔把这鸡分成了几跑，来吧，我跟您一块配合，咱们开始跟大家表演一下怎么做这个棒棒鸡。来来啊。好嘞，我吓死我，我应该再来一下。各位看得过瘾吗？来点掌声吧，谢谢啊，谢谢大家。杜叔，您不能光教我们斩鸡，我们还给调一个绝活，对，调汁儿，汁水。需要什么您说啊，我给您加。花椒面两勺吧。两勺。原汤。原汤，炖鸡的汤是吧？酱油需要多少？半勺。盐。盐。来一点点鸡精，太太乐鸡精。好嘞，可以了。糖，三勺糖。三勺糖，可以了。我们来搅拌均匀这个料。哇，好香啊。这个就是一份料。对，全部倒进去。哎，全部倒进去。哎，均匀的，均匀，均匀的淋。好嘞，浇红油了。浇红油了，我这样对吗？嗯，对。所以这样一碗棒棒鸡就做好了，对，这就成功了。这个成功，点缀一下。好，再把这葱白搁在中间。哎，对，点缀一下。葱白丝轻轻的放在上面。好。今天做的这个菜的名字叫绿豆肘子。哎呀，
因为我一提到肘子，我特别喜欢吃肘子。我也爱吃，你也爱吃，我看得出来，是不这样？对，那我们先尝尝他这个菜怎么样？好，接下来再尝您的。行，好吧，来。嗯，第一步呢，先焯水吧。好，把肘子放里吧。好，肘子放进来哈。然后放两片葱，三片姜。这个肘子已经处理过了是吧？对，这个、就是、用火烧过。对，这个之前呢，我用火烧过了，皮的表面那个油脂和腥味都在这个皮上，所以说要先处理一下。然后这个里边还要放一点那个白酒。要多少？您说。大约二两吧。二两，二两。哦，用酒也是为了去腥。对，去腥的。大姐。您平时会做一点什么运动呢？一些瑜伽动作吧。哎呦，您教我一下。就是我教你一个，也这个应该是很容易的啊。先一个胳膊，伸一个胳膊。对，然后放在肩胛骨的后边。好，肩胛骨后边。然后这个胳膊远伸，从臂根从臂根开始转。臂根开始转。对，然后两个手。好。容易吧？哎呀，没想到吧？太出乎我意料了。什么意思啊？我觉得你明显你这个整个你要够的那个长度要比我多很多啊。那像这个要焯到什么程度才算好？等它开锅之后，把沫儿给它撇掉，就捞出来就可以了。焯水啊，我的师傅教我一小窍门，就是在这个加酒的时候呢，再加点糖，然后加热以后化学反应，它叫一个酶，它是起到一个增香的作用。第二一个呢，糖啊遇到血水它有一个吸附作用。学到了吧？学到了。对 对长知识了。现在可以了。可以了。好，它才出来了。出来了。好嘞。好了，接下来就是炒糖色。炒来一点冰糖。这一半就够了。一半就够了。哎呀，我炒这个真的是还弄糊糊。这炒糖色还挺难的。是。料酒，料酒，这个，大姐，你为啥用料酒来炒这个呀？因为用料酒炒出的糖色，颜色红亮，还不容易糊锅。这个颜色差不多了。大厨，怎么样？颜色漂亮。这个时候泡很小了，就可以加点酱油。酱油，酱油，哎，加多少？来倒一勺。好的好的。好，然后再加入罗汉果，甘草放个十来片，桂皮，八角，香叶，加热水。好，下手了。然后根据自己的口味呢，调颜色，调那味道。可以放点盐，放点老抽都可以了。因为要入味嘛，它口味稍微重一点。这就行了。对，然后就是大火烧开以后，然后就改小火慢炖。慢炖多久？大约两小时吧。然后就是煮绿豆。煮绿豆。这绿豆是提前泡了一晚上的。大姐，你为什么要用绿豆来配肘子呢？绿豆属于凉性，健脾胃。健脾胃，所以就正符合我们今天节目的主题。咱今天节目的主题啥来着？入伏健脾胃。对，明白了。大姐，你平时在夏天会给家人煲点绿豆汤来喝吗？经常的。经常哈。对。有什么注意事项吗？注意事项就是煮绿豆汤的时候一定不要用铁锅。铁锅它那个容易使颜色变黑，也影响那个口味，也不利于人体消化吸收。这还要煮多长时间啊？再有半个小时差不多了。好，再有半个小时，我们先等它半个小时。那接下来还有哪些咱们夏天贪凉的误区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口渴喝冷饮好不好？自然是不好，原因就在于当我们喝到冷饮的时候，到了我们肠胃里面，造成我们的肠胃血管胃黏膜收缩，所以呢夏天反而咱们喝温水是有利于解渴的。冰镇西瓜，哎呀，一说到冰镇西瓜，一想起来简直是太美妙了啊！磕一个西瓜，多么多么好啊，对不对啊？又可以消暑，还可以填肚子呢。但是实际上是不好的，因为西瓜呢本来就属寒性，你冰镇西瓜那是寒上加寒呢。所以呢咱到了夏天吃西瓜，不妨先从冰箱里面拿出来搁一搁，等到常温的时候再吃。而且千万切记啊，不要把西瓜当晚饭吃。看现在这个汤是不是绿的？绿的。现在就是把这豆捞出来。好，
把绿豆捞出来，你是用绿豆还是用汤啊？用绿豆，猜的就是绿豆走的，这放一边放凉。嗯。这个肘子也差不多了，肘子也差不多了，那咱肘子起锅是吧？可以的，看着有食欲吗？特别特别饿。给我拿一个保鲜盒。然后呢？这要搁冰箱里吗？对，要冷藏的。哦。嗯，大约三分之一或四分之一都可以的。好。浇点这个肉皮冻汤，它在这里起非常重要的作用。嗯。然后煮冻肉皮冻那个比例啊，是肉皮跟水是1:2。反正比例越小呢，它浓度越大。嗯，然后呢，把这个肘子呢，肉就给它放里个里边去。把肉给它一点一点放到里边。我来。哎呀，好东西啊！皮冲下。对，因为绿豆它的胶质少嘛。那它就在下边铺一层皮。对。然后在上面再铺上点肉。对，这就 OK 了。然后盖上盖密封3个小时以上。所以大姐，咱今天的节目加上炖肘子2小时，冻3小时，好长啊！但是我今天带了一份成品。哦，带了一份，你不早说啊！大家可以看一下。看看我这个成品。嗯。好，轻轻拿走。好。好嘞。可以。嗯，可以。晶莹剔透。可以，切吧，吃吧。我来切，这个必须我来切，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随时切能随时吃。讨厌你。薄厚就随意了啊。嗯，稍微厚一点切。用汁吗？可以蘸点汁吃。一般蘸什么汁？酱油、醋、香油、辣椒油、蒜末。哦。来，好嘞。来，大厨，咱就尝尝这位大姐的手艺究竟怎么样，好不好？哇，我这皮冻你看看，哎呀，晶莹剔透，真的是跟个玉一样的。你看到没有？嗯，好香哦，就肘子的香味儿。怎么样，好吃吗？嗯，好吃吗？他说他的。我说我这，你吃你的。我吃的。嗯。哇。嗯。好了。第一，补充能量；第二，绿豆还能够让我们这个不上火。嗯，对。对吧？还特别养胃。非常好消化。感慨的说一句啊，就是说，活到老学到老。对，没错。用绿豆跟肘子搭配，我干了30年也是第一次听说。是吗？真的。它的口感是这样的，就是原味的绿豆的口感，原味的肘子。嗯。在混合在一起。混合在一起的时候呢，相互不抢。吃了这么好吃的东西，我突然想起了一句非常厉害。您说着，我再吃一块。好。煮煮焯水，放几片葱姜，放高度白酒，开锅以后捞出肘子，锅里放一点底油，搁少许冰糖，片葱姜，放一小碗料酒，气泡变小的时候呢，放点酱油，放上八角、桂皮、香叶、罗汉果、甘草，炒香之后加水，把肘子放进去，根据自己的口味加盐和酱油，大火烧开半个小时右右，然后改小火，大约2小时吧，把绿豆煮开，撇去浮沫，焖5分钟，豆子好了。捞出绿豆，取一个密封盒，煮好的绿豆放里。浇入肉皮冻汤，再把煮好的肘子肉皮朝下码到密封盒里，冷藏3到5个小时以后取出切片装盘即可。哇，黄瓜好疼啊！我就是喜欢吃大大的，我就是这么拍的，你就这么拍的哈。嗯，对，黄瓜一定要吃得大，而且黄瓜一定要带皮儿。其实吧，我个人做的我是不放肉末炒的。但是放肉末炒会香一点，香。来，我给你点火。好多这个葱姜蒜还是糊，但是这个接下来还是要把它这锅这个油要倒掉了，浪费了。我要炸个麻油。哎，你说你这菜吧不复杂，但是这个过程还是很丰富。哇，你这什么菜都是全味啊。对啊，所以你看我刚刚说咱俩用的调料完全不一样，你用的调料我都不会用，在我的概念里边就是做饭怎么能用那些东西呢。嗯，没有素烧狮子头，我们就创一个素烧狮子头。
我现在还没搞清楚你会怎么做呢？你会把刚才炒的这个倒进来？对啊，这东北叫我们叫材料油，你们叫什么？我们叫油泼。就像油泼面一样，就是在这个食材的上面给它。东北这个平时很多人家里都会有一碗材料油，是凉的，放在柜子里的。想要的时候浇一点。然后接下来我就是需要手套了。哦，你做饭也戴手套啊？对呀。为啥？你要拌，你上次手拌鸡翅怎么没戴手套啊？鸡翅的是生的吗？它还是要煮吗？这是直接入口的。然后呢？不是说秘制黄瓜吗？嗯，基本上在东北还有个拉皮儿，我在这里边我就用一个我自己搭配的东西。我想可能很多都会做拍黄瓜，但是我觉得他都不会放我那个东西。这个，这不是那个什么芥末？对，反正我感觉放芥末会很好吃，我就自己放了芥末。然后结果真的还可以。我知道了，筷子和勺子对你来说就是多余的障碍。这生的熟的你都经过手要，我觉得它很入味儿。就是这个味儿。挺好的。好了，可以吃了。嗯，我觉得你这个里头啊，炒有点肉丝儿，就有肉的味道，哎，香味儿。然后你还放了那个花椒大料，对，有这个全味的味道。嗯，最关键秘制就在于这个，对，芥末，对，一定要给它拌在里头。对，我现在觉得你这个菜可以进入我们这个回家吃饭的经典菜谱，真的，它非常的大众哈，而且人吃点芥末也特别好。嗯。香果柠，这不是道网红菜？真的网红菜。我们期待啊，期待一零在回家吃饭翻车那一刹那。翻车啊！对，也请那个大厨先做个自我介绍。哎，好，大家好，我是大厨范九新。范大厨是我们的老熟人了。对，经常呢会在我们节目里做一些美食。嗯，但是我觉得今天的美食可能会难倒你。为什么呢？因为您平时做的都是那个肉类的啊，好吃的。但是今天要解决的问题是，头伏吃不下去饭的这个问题。就是健脾开胃的，哎，差不多这意思啊。你光记着我是大厨，你忘了我是药膳研究会的会员了吗？哦。哎，那看来二位今天都对自己的这个菜呀非常有信心。嗯，那咱们这么着吧，咱们那个话少说，多做，哎，好不好？好好，我非常非常的期待一零今天怎么翻车，不是怎么成功啊？怎么成功？大家看哈，这是我们的主食材，啊，一定要。把他的指甲都剪掉了，这是为了卫生啊，口感考虑。哎呀，这指甲剪的，特别精美吧？有一种美甲的感觉。不是美甲的感觉，是确实美甲了。确实是，确实是。我们就要把它切一下。好，关键是我们这样切了一下，一会儿腌制的时候呢，它也更容易入味儿。对，那我们这鸡爪子这都算可以处理好。对对对，切好了之后，我们就先锅里倒水处理。肉食要焯水的时候，一定冷水下锅。它的热水下锅。马上啊，它整个食材就积住了，里面的这个血水呀、一些脏东西啊就出不来。嗯，好，然后我们放入姜，还有葱，然后放一点料酒，对，来去腥，先煮一下，差不多要煮个15到20分钟。做网红菜，尤其是这个凤爪的话，容易翻车的点就是我怎么做完了不入味儿啊？大家都可以看一下网红的那些做法哈，网上的都没有这个步骤，为什么不入味儿呢？我做了很多次，然后问了好多大厨，才找到这个窍门，就是香料水。
能让我们今天的这个凤爪特别入味的一个香料水啊，大家一定要记好了，都放什么呢？首先冰糖，好，冰糖，酸甜可口嘛。对，接下来这个很关键，这个是花椒。大家要知道，伏天的时候什么最可怕？就是湿气。花椒就是一个化湿特别好的东西，一掌心儿就可以了。一掌心儿，对对对，它可以帮我们化湿。好，香叶、陈皮。八角也有温中的作用，还需要点那个酱油，是不是？对，那今天就用我们的美极鲜酱油哦，这个特别鲜。对，这个它除了这个有酱油的基本功能以外，它提鲜的效果非常好。因为我们今天不放盐了，所以就用这种美极鲜酱油来提它的这个咸度的味道，可以稍微的多放一些。还需要放一个东西。放什么？这个东西放了之后有一种高汤的感觉。我需要一些鸡粉。鸡粉，我们今天给您准备呢，就是我们美极鲜鸡粉。这个鸡粉会更细腻。这个香味儿也会更足啊。我在家就用的这个鸡粉。来上两勺。就够了。就够了。我们的香料水煮了差不多3-5分钟之后呢，一定要给它倒出来，包裹倒出来。倒出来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要晾一下。因为这个香料水，我发现哈，如果要是热的时候我们去腌制我们的凤爪的话，它就会烂掉，它就不会脆皮了。所以一定是室温放凉啊，放到室温的温度之后再来用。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锅里，你看我们的腥味的来源都已经出现了，就是这些血沫子，我们把它给撇掉。撇去了这个血沫子之后呢，我们的这个凤爪就可以要捞到一个关键的地方。因为很多朋友在家里做凤爪的时候都发现，我做的凤爪为什么那个皮呀不脆？接下来这碗水特别关键。一定是冰水，直接放到冰水里。但是，你以为好像放到冰水里这么简单吗？不是的，还有其他的步骤让它的皮特别的脆和弹。小池，你是觉得这期节目特别神秘？这期节目特别有意思啊！是是是啊！我们从热到冷，这样一下子哈，它的皮就紧了，但是还不够，我们还要放这个东西。这是什么？你闻闻，这是白醋。为什么要放白醋？因为白醋我们倒进去之后呢，它首先还能进一步去腥，而且呢，这个白醋可以附着到我们凤爪的皮上，让这个皮非常的脆。这个办法挺不错的啊，这又简单，然后又好学。因为主题呢是我们的这个说了声百香果，所以今天准备了几个百香果，但是我看你还搭配了几种柠檬。对，百香果、柠檬还有这个小青柠，用的都是水果天然的这种酸味儿。水果天然的酸味儿呢，会让这个整个凤爪带着香，带着酸。首先用到的就是柠檬，柠檬这个东西啊，很多人都会扔掉一个部位。你知道是什么吗？皮。对，很聪明。那我们就是处理这个柠檬皮下面。我们擦一些这个柠檬皮下来，大家要记得这样转着切一下，因为我们只要黄的地方。对。好，一点点就行。柠檬皮它可以持久的散发柠檬的这个香气。当然了，我们整个的这个柠檬也不浪费。对，柠檬片我们也要要的，而且柠檬有这个醒皮开胃的作用。没有食欲，加点它特别好。百香果要处理一下。对，因为我们这道菜叫百香果柠檬凤爪，百香果还是很重要的哈。最近特别火，百香果有各种吃法。你看这个，一摸很软很熟，就很好切。把百香果我们挖出来，需要切一些洋葱来提味儿。切洋葱，大家最怕的就是怕流泪。其实我们这样，就是拉着切就好一些。我们从右，就是不让它那个汁蹦。对，不让它跳到你的这个跟前儿。是不是？对，小青柠也要一些，我们对半切一下，切2-3个。哇。青柠它的这个酸度啊，和柠檬还有百香果还是不一样。它青柠的酸味是特别刺激的，酸味很强。但是柠檬的这个酸味呢，它是果酸，它柠檬香加这个酸。酸甜的。百香果是香味更浓。都不一样。其实呢，就这道菜里还是能吃出几种酸味香味的层次来的。不同的酸。好，腌的时候我们还是需要有一些这个姜。对。有些姜丝，
然后呢，一会儿我们还需要放一些蒜，对，拍一下就行，按一下。然后准备了一些小米辣，我们把这些姜啊，还有蒜呢，加入到香料水当中，然后加点小米辣，小青柠，我们直接挤一下，然后皮也扔进去。哦，我们把这个泡在冷水里的凤爪拿过来，对，我们捞起来的时候就感觉，你看，就很弹。这个摆放的方式呢，就是我们放点凤爪，然后呢把这个柠檬，扔两片柠檬，对，哦，还有层次，对，把这些柠檬皮也是撒一点进去，然后每一层也撒一点百香果，然后再摆一层，可以让它非常入味的，我们提前熬的香料汁我们就倒进去，然后洋葱呢，我们在它封盖的上面，我们堆在上面，因为随着它腌制的过程当中呢，它的这个水分也会一点点的渗透到下面去。对。然后一点点就够用了。然后密封起来。我们把这些凤爪都密封好了之后，放到冰箱里24小时。哦，放24小时再吃。这样它的味道就会入味儿。而且吃起来它凉凉的，酸酸甜甜的。然后皮是脆脆弹弹的，关键入味儿。哎呀。说的都很好，但关键吃不到还是很闹心。我知道你们已经馋了，特别想吃。对呀，我已经提前准备了一份儿，在家做好的，就在冰箱里呢。好，那我把那份拿上来，咱们尝一尝。好嘞。那用公筷，那个咱们为大家加上一个美味的鸡爪。哎，来，谢谢。好，给您双筷。得嘞，啊。就是首先，我觉得这个酸酸甜甜的真的是特别棒，真的是让人非常的开胃。就是咱吃的时候就能感觉到一边吃一边在流口水。这所有的调料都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口味调。你喜欢吃辣的，然后小米辣就可以多放一些。最重点就是这个凤爪，我们吃起来这个皮是脆弹的。对，那我们这个菜呢，就是做成功了啊。但是呢，成功之余啊，我还有一个疑问，就是一会儿范大厨会给我们带来什么美味？还是要让大家开胃的一个美食。哎，这个跟您一上场拿的那杯东西有没有关系？特别有关系，真的啊！我特别好奇您拿的是什么？这个，你喝一口吧。鲜味科学知识竞赛现开赛，关注太太乐公众号了解详情，收获鲜美生活。优质米面油认准福临门，本节目由中粮福临门冠名播出。首先我们把鸡爪的指甲去掉，切两刀，焯鸡爪的时候加入料酒、葱、姜，煮到开锅之后放入冷水当中，同时放入白醋。接下来做香料水，放入冰糖、香叶、花椒，还有鸡粉，小火煮2-3分钟，把料水冷却到室温来备用。柠檬皮擦成碎末，然后切成片。接下来我们把百香果一分为二，然后用勺子把百香果里面的果肉盛出来，把洋葱切成碎末，我们取一个密封的容器，把所有的料包括凤爪都倒进去之后呢，我们密封起来，放到冰箱当中冷藏24小时，就可以拿出来吃了。划重点来了，我们把凤爪放到冰水当中，一定记得要放白醋，这样可以让我们的凤爪更加爽脆。你率先给大家带来一个菜品，你不妨透露一下它的名字可以吗？除了酸甜口呢，我要隆重介绍就是菠萝咕老肉。啊，原来是菠萝咕老肉。对，你能给大家讲讲这个菠萝咕老肉的典故吗？就是说，由于它是酸甜口的，酸甜口的，大家想起这个菜的时候呢，嘴里呢咕噜噜咕噜了冒口水。所以说呢，就给它起个名字叫做菠萝咕老肉。明白了。下边的时间我觉得呢，咱们一边聊着一边说着，你给大家展示展示究竟有哪些别样之处，可以吗？好的，没问题。虽然鱼盐呢长得特别的普通，但我们尽量希望你把菜做得不普通一点。好不然就真的太普通了。好嘞。那我们先处理一下我们的菠萝吧。那咱们先呢给它从这个1/3处呢切一个小盖儿，切下来。
然后呢，由于它这边是圆的呢，咱们从这边呢稍微小切一削，然后呢，到时候呢搁在盘子里它会比较老实。然后呢，我们把它先划一下四周，插进去。你看于岩也是经常做饭啊，能看出来这个拿刀稳，下刀狠。然后呢，我们把这个条呢这样呢就切下来了。这个绿菠萝就是看着绿，但实际上里边已经熟透了。对对对。我可以评价一下你这个，真的掏的好丑啊！是，好一般的。然后呢，那我们给它改刀，变成成立形就行了。比如说，孩子，你告诉我，对，就你都切成这样了，还用得着改刀吗？哎，大家可以看，最大的块呢有这么大，最小的呢有这么小。因为这个菠萝啊，它实际上还是有一些草酸啊，还有一些菠萝蛋白酶，对，所以呢我们稍微放一点盐，然后呢搁一点清水，可以省得呢遮舌头。那现在呢咱们呢就处理这个梅花肉。可以。这梅花肉呢实际上在一头猪里面呢只有5到6斤，所以呢这肉呢是非常好的。好，咱们啊，好，这肉呢可以呢切成小块。刘大厨，这梅花肉应该是挺珍贵的，是哪个位置？应该我们也叫这种肩胛肉。肩胛肉啊，在这个脖子和前腿这个上身这个部位。明白了，明白了。那这个肉除了在这个广东地区做这个咕老肉啊用到，做我们叉烧肉。叉烧肉就是这个肉、就这肉。其实小时候我就特别喜欢吃这个菜，然后现在经常呢也从家里做，突然发现呢孩子也特别喜欢。它是酸甜口的嘛，其实跟我们平时家里过日子也是一样的，不能是光有酸呀、也不能光有甜，融合起来这个融合味道呢也确实特别好。对，是。其实甜呢就是一家人生活当中的这种富裕啊、美好啊、幸福，酸呢就是或多或少会有一些涟漪，但正也是这样的波澜，让这个生活呢就会丰富多彩，丰富多彩，也让我们随着这种阅历的变迁呢变得宠辱不惊啊，特别 好，谢谢。那我们把这肉呢放在这里面稍微腌制一下，搁点胡椒粉，放一些盐，然后呢我们打一个鸡蛋，稍微腌制它10分钟，搅拌一下，然后呢分次把这个玉米淀粉放在这个里面。好，这个我们呢拌好之后呢就可以旁边腌制10到15分钟就 好。现在呢我们处理一下我们这个辅料，然后比如说青红椒什么配菜之类的哈。那我们现在呢起锅烧油，咱们的真国色牡丹籽油，哎呦真好，真棒。好，咱们这呢也腌制了差不多油够宽吗？够，可以了。好，大约6成热。6成热，现在应该差不多了吧。咱们呢就可以把这个肉块呢一次的给它放下去，一个一个的下呀。这样呢省得它粘连。但是这个家庭这种做法啊跟我们专业的做法就不同，你看它是以这种挂糊的形式。那么专业的是什么？是滚粉，滚粉之后一个一个的转，转成一个一个小球。来做。还美观，还好看。看的炸的效果还是挺好的，而且这颜色也非常的亮。对，特别亮它。好，那咱们呢先把它捞出来。捞出来，油温升高之后呢再复炸一次。从这个角度来讲，人是专业。他一般家庭当中他不知道复炸。是啊，感觉差不多了啊。好嘞，从我这个目测差不多了。于岩，留给你的时间不多，在哪儿？今天咱们主要说的酸甜口到现在可没漏。没漏，大家都还带着期待。期待，咱们这肉也炸完了。现在隆重的就是这个酸甜口了。搁一点番茄沙司，然后呢我们搁一点醋。这是红醋啊。这个呢叫做浙醋，因为呢它呢不像那个白醋啊或者说是陈醋一样，它呢有点果香味儿。然后呢我们呢稍微呢再搁一点淀粉，然后呢搁一点清水。其实他调这个汁儿还是挺特别啊。我是第一次见到这么调，在家里适合这么做，像我们在这个酒店里熬一次汁儿，用很多的调料，太麻烦。理解啊，我们本身回家吃饭的宗旨也是什么呀？大菜小做，由难化简，得让大家都掌握，是吧？大家会才真的会。那我们就顺着这个锅里的这点底油呢，撒了。还真不软，稍微的晃一晃，稍微呢，它这个汁儿变透明了。然后我们刚才切好的菠萝呢放进去，然后呢我们的彩椒也放进去，然后它冒泡的时候呢，热油爆汁儿，当它咕噜的时候，对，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肉放进去。好，稍微的一翻，对，稍微呢把这个汁儿呢收一收，我们就出锅了。行，不错不错不错，看着也像那么回事儿。
对啊，吃的咋样咱先别说，一会儿您尝。好，我这道菠萝爆肉已经制作完成了。哎呦，将我们的菠萝三分之一处呢切开，里边呢掏空备用。菠萝切成小块，然后浸入盐水。先将梅花肉呢切丁，放入一个全蛋、胡椒粉、盐、淀粉搅拌一下。先放入番茄酱、折醋、淀粉、清水，搅拌均匀就可以备用了。锅中倒入油，将油烧至六成热，依次下入我腌制好的肉块，炸至金黄色，捞出。在油温升高时候呢，我们再复炸一次。然后我们锅中流入底油，放入碗汁、青红椒、菠萝、炸好的肉块，搅拌均匀，倒入准备好的菠萝容器里，就完成了。我今天呢带来这么一道东北餐桌上的一道白月光锅包肉，怎么样？这个锅包肉啊，有代表性吧？不仅有代表性，而且在东北三省每一个角落、每一寸土地上，这个菜必须得有，必须有锅包肉。好，整。今天这锅包肉呢，用的里脊肉。里脊。这为什么用里脊肉？里脊肉更嫩，哎，吃起来口感更好。嗯，锅包肉离不开粉呢，咱今天选择的是马铃薯粉。嗯，咱得先把水给它浸上。哦。哎，之后再切肉。对，再切肉。一会儿呢，渐渐的浸透之后了。淀粉沉底，水飘上来，把水一倒，就开始抓糊。哦，这个时候开始切肉，锅包肉呢切厚片儿。啊，稍稍再用这个刀啊拍一下，叫它稍稍松一些，这样我们吃起来这个外酥里嫩，里面就非常的酥松。这时候肉放在里面，现在开始喂口盐，来一点鸡精，增加点鲜味儿，再来点料酒，好。调制均匀呢，咱放在这儿。咱今天炸锅包肉用的油很特别，东北的大豆油来炸。大豆油来炸。哎，对，它炸的才能有这种纯正的这种。没错。香气，大豆油，您把这个壶全倒上。好的。啊？哎，这么多啊？炸的菜肴嘛，艺高人不要吝啬。今天咱主题是酸甜口。对。所以说东北的酸甜口跟锅老肉还不大一样。嗯。东北的酸甜是大酸大甜。大酸大甜。哎，这是东北人那个性格哈。是，这个糖的量要稍多一些。酸甜口离不开盐、白醋。白醋。来点酱油。香油，来点鸡精，加点淀粉，这样呢，你看我们这锅包肉的汁儿就调好了。这个时候，咱再开始抓糊。好，好，一定要把它抓匀。嗯，你看咱们用的是这种马铃薯粉，也就是生粉，它炸出来的口感呢是会体现这个外酥里嫩，比较酥松。帮我来点淡紫油，再来一点水，这也不能太干。所以过去有一句话叫“好饭不怕晚”，不怕晚。为什么不怕晚？制作工艺都这么复杂，所以好饭千万不能怕晚。给大家普及普及锅包肉这个菜在咱们东北究竟是怎么个由来。有一点小典故的锅包肉，源于焦溜肉条，它是出自哈尔滨的古雅里的一道官府菜吧，也叫原来是咸咸口味儿。后来呢，因为俄罗斯的啊一些大臣的一些使节来吃饭呢，他喜欢吃一些甜的啊酸甜的这类的菜肴，后来呢这个厨师啊就给他研究把焦溜肉条变成酸甜口味的，演变至今叫这个锅包肉。你看，还学知识啊！真是。为什么在炎炎夏日，大家首先对这个酸甜味道非常的这个乐衷啊？又为什么吃酸吃甜会成为现在呢好多这个菜品的一个趋势？怎么回事呢？酸甜味啊，为什么人这么喜欢吃？酸甜口菜当中的糖啊，它是这个人体摄入之后呢，它会产生大量的多巴胺，从此呢从血管啊流入全身，就会让人亢奋，啊产生这种亢奋的这种状态。美好，美好。醋呢，我们吃了这个酸的东西啊，一它就会使这个唾液分泌比较多，同时呢增加胃酸，再就是呢它会刺激我们的这个味蕾，可以有食欲啊。啊，可以这个吃起来比较消化呀，更开胃一些。所以说，酸甜口的菜吃了之后，真是非常美好，非常甜蜜的。哦，明白了。这一锅可以了，看这个定型了。哎，啊，定型之后呢，稍稍浸炸一下，捞出来，这是定型了。第一遍的炸，一会儿呢我们要复炸两次。为什么用豆油呢？你看炸出来这个颜色有黄色。是。哎，继续升至六成热，下锅复炸一次，一定要复炸两次。好。一定外皮呢就有一点这种焦红的颜色，出来的整体的效果就达到了。锅包肉呢其实有一大特点，闻着酸，吃着甜，吧唧吧唧嘴它有点咸。哎，对，它就有这么一个特点。好，油温升起来，下去复炸第二次，一共呢分这么三次来炸。第二次复炸呢就要把它里面吸入的油脂给它反逼出来。哦，好，这时候
很短的时间就给它倒出来，颜色也上来了啊，这个酥脆的程度也有了。最后开始炝锅，锅里呢来点牡丹籽油，葱姜蒜，热油给它爆香，碗汁儿，碗汁儿，哎，放入勺里，放入肉，一手撑汁儿，哎，哦，让它粘着，粘着，呵，好嘞，关火，一定要是短时间，旺火速成，哎，这样呢不会影响它的口感。咱们刚才讲了，就是闻着酸，吃着甜，吧唧吧唧嘴呀，它还有点咸呢，好嘞，这一道正宗的东北锅包肉就做好了。您先给那迫不及待的来一块，来一块，就来最上面一块大的。好嘞，谢谢啊，给我全哥来个小的，来个小的，啊，够不够酥松外皮？全哥给评价一下，我评价一下啊，南北的都吃了，哎，给评价一下差距。好，南方的酸甜口，就像汪明荃老师啊唱的那个万水千山总是情，就是你能吃出那么大的富贵荣华，就是让你腻腻的来一种这个浮华和美好。是，东北的酸甜口，就像刘大叔说的一样，大酸大甜，大喜大乐，这东北人，我们北方人豪爽和性格在这里边都有体现。所以说南方的酸甜口呢带着那种小资，北方的酸甜口带着那种大爱，但就是这种小资大爱的各种的调性放在一块儿，才色彩斑斓的构成了我们当代中国人最美好的生活。刘大厨，从学厨至今，这样的菜做多少份儿？这个20年间呢，可能得做到几万份了。几万份啊，多了不敢说，几万份要有了，肯定得有了哈。哎呦，所以说这就叫什么？百炼成钢啊，正是这个平常呢苦练这个业务本领，才在今天呢能够让刘大厨不仅讲的这个从容，而且呢做得漂亮。真正的这个好技术，那都是一点儿添加都不能有的，就像我们这个口号说的一样，无需添加，敢为先，太太乐原味鲜，喊您回家吃饭。把这个肉呢切成厚片，稍稍拍松一下，同时我们要把淀粉用水先给它浸泡上，大豆油放入锅当中，先给它烧至6成热，切好的肉片放入盐、鸡精、料酒，把泡好的淀粉抓入肉当中，给它挂糊均匀，下入油中炸至。这肉呢要复炸2次，同时碗里呢放入白糖、白醋、酱油、香油、鸡精、水淀粉，调成一个酸甜汁，来一点牡丹籽油，烧热之后放入葱丝、姜丝、蒜片爆香，放入炸好的肉片，勺子里放好调好的酸甜汁，一手淋汁一手翻勺，旺火速成，挂和均匀，我们这一道锅包肉就可以出盘。怎样才能快速腌萝卜，不仅节省时间，还能保证腌出的萝卜能够入味？其实方法很简单，今天我们就请来了家住北京市大兴区的王女士，让她教大家来做一道巧腌萝卜。我这道菜呢主要用的是白萝卜，而且用的它的是皮，哎，咱们呢就把这个萝卜切成一段以后，按着这个四边咱们就切下来，切成自己所需要的这个条，宽窄都可以。王女士说，其实身边不少人也都会做腌萝卜，他们在制作过程当中都会加入一些食用盐，来将萝卜里的水分杀出来。当然，如果是要腌制半个月以上，这种做法是可以的。但是今天要教大家的是腌制24小时就能吃的萝卜，这时候就不能用盐来杀水了，因为杀过水的萝卜会失去清脆的口感，而且也很难在24小时之内入味。下一步呢，咱们呢，用那个小米辣，大家呢要根据自己家的口味，因为我家呢因为有老人有小孩，所以呢我搁的量呢是稍微的小一点，把它呢洗干净以后，哎，切成了小丁。因为为了提味，咱们呢用呢再加3瓣的蒜，给它切成片儿。看到这儿，不少人可能会问了：腌萝卜不加盐，只加一些辣椒和大蒜，那么咸味从哪儿来呢？别着急，马上就到了巧腌萝卜最关键的环节，那就是加入酱油。而王女士说，其实酱油的选择也是有讲究的。
在调制的时候呢，我选用的呢是一品鲜的酱油，因为它这个咸度呢适口。我呢用的是半斤的萝卜，我搁呢200毫升的酱油。王女士说，为了达到最佳的腌制效果，要保证加入的酱油能够将大部分萝卜淹没就可以了。下一步呢，就要加醋了。这个醋呢，我告诉大家呢，也是要用的是什么呢？是陈醋，因为陈醋的它的酸度呢没有那么酸，所以呢要选择的是陈醋。这个陈醋呢用的量呢不是很大，我基本上也是半斤的萝卜吧，我用的是50毫升的陈醋。加入陈醋的量要比酱油少一些，而这个比例大约为1:5。当然，您也可以根据个人口味来适量增减。调料加好之后要进行搅拌，确保调料与萝卜充分接触。下一步呢，咱们呢就可以添加白糖了。因为我家呢也有老人，也有糖尿病的患者，所以呢我呢这个糖呢搁得比较适中一点。因为这个勺子呢是5克的勺，所以呢我呢是搁4勺的，搁4勺的量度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呢，咱们呢再呢那个搅动它一下，来互相的拌一下，让它这些融合到一块儿。实际上现在吧也可以吃。但是呢，你要现在吃起来吧，它那个口感不是特别好，它还有点那个萝卜那个辛辣的味儿，所以呢，把这些呢，搁到一个瓶子里面密封了，完了以后搁到冰箱，您保持24小时以后，您再去吃，您看口感肯定又是不一样的了。如果春节期间吃腻了大鱼大肉，那么这道酸辣爽口巧腌萝卜将是您解腻的不二选择。这道爽口小菜味道虽然不错，但是却有人担心食用安全问题。腌制了24小时的萝卜会不会亚硝酸盐超标呢？像这些腌菜，当它开始腌制之后呢，2-3天之内，它的这个亚硝酸盐的这个含量啊，会逐渐往上走。那么到10几天的时候呢，它会达到一个高峰，然后到了20多天的时候呢，它又趋于就是往下走的这个程度，也就是说慢慢的会变成它的这个亚硝酸盐的这个含量也会逐渐的降低，所以呢只要我们不在它这个峰值最高的时候去食用其实就可以了。专家建议，像王女士做的这种腌制了24小时的萝卜小菜，最好还是当天吃完，如果继续存放几天，亚硝酸盐含量很可能会接近峰值，这个时候就不建议食用了。那么我们在腌制萝卜的时候，怎样才能减少亚硝酸盐产生呢？首先第一个呢，我们知道呢，就是亚硝酸盐的产生啊，和这个我们这个腌制的这个菜里面，它里面的这个微生物的这个数量有关。那么我们可以首先第一个选择一种方法，就是把这个菜在腌制之前先给它焯烫一下，把它表面所含的这个微生物的这个数量降到最低，也就是说用开水先给它烫一下，然后再来做这个腌制，它的这个亚硝酸盐的含量啊就能够降一些，这是第一种方法。第二种方法呢，就是在这个腌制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加入一些葱、姜、蒜、大料，类似于这些香辛料在里面。那么像这些香辛料加进去之后呢，它也能够抑制这些微生物的这些发展，那么同样它也能够降低亚硝酸盐的这个含量。第三个呢，我们说呢，还可以在选材的时候呢，要用一些比较新鲜的这些食材，因为新鲜的食材里面呢，含有的维生素 C 的这个含量也比较高，维生素 C 它也能够抑制亚硝酸盐的这个产生。您看，美味的萝卜一下子就变成了开胃的小菜，既能让您解除油腻，又成了好吃的下饭菜。怎么样？今天这道巧腌萝卜，您不妨也试着做一做吧。首先呢，我们要选用好的排骨，一般的排骨呢，要用后排，前排呢就是那个骨头比较宽，后排呢肉比较厚，而且骨头会细一点。很多朋友的话呢，砍排骨的时候呢，他都会按照那个弯度这样砍进去，但是问题就来了，它这个骨头是很硬，一砍下去的话呢，下面的肉就变成了打散了。所以的话呢，我们砍排骨的时候呢，就翻过来，骨头就靠砧板，肉呢往上面，这样的话呢，那个肉就保持了不会散。然后呢，我们把乌梅呢就先泡软，因为乌梅本身呢它比较干，啊，煮的时间呢会很慢的出味道，
我们就用清水呢把它先泡一下，让它吸收一下那个水分。我们把剁好的排骨呢先用一点点的盐跟一点点的生粉啊，把它搅拌一下，把它先腌一下。好了，我们腌好排骨之后呢就准备开锅。好，现在先把油加进去，然后把那个姜片跟那个蒜片加在里面炒香。嗯，很香的。然后我们就把这个排骨呢加进去，用中火来煎它。排骨呢煎一煎呢，让它增加那个香气，把那个猪气啊劈掉。好了，我们把那个排骨呢煎得很香，然后就把那个黄酒加进去。然后把水也加进去。大概呢那个水分的话呢就把那个排骨给腌住，然后呢就是用慢火来炖它。排骨呢就炖了10分钟，我们现在呢就可以把乌梅加进，先把泡好的乌梅加进去。加了乌梅之后呢它的酸味呢还是不够的，然后呢我们加上一点点的白醋，这个白米醋增加它的酸味。酸的味道加了之后呢我们就加那个甜的味道，又甜又酸，这个味道呢小孩子最喜欢吃了啊。我们下的糖呢叫片糖，如果没有片糖的话放冰糖都可以。然后加上蚝油，加一点点的酱油，加一点点的鸡精，煮了20分钟呢那个排骨呢就炖好了。然后呢我们就试一下味道，如果不够咸的话会加点盐，如果味道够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起锅了。加一点点汁，现在把葱花加进去呢就做好了，酸酸甜甜很开胃。